你意思我打呼越大声代表越严重吗？打呼越大声不代表越严重哦，但是频繁又大声的打呼可能会增加你睡眠呼吸中止的机会哦。真假？那我怎么知道自己是不是很严重啊？第一个就是你发现你刚起来的时候马上就觉得累，或者是通勤的时候等红绿灯马上就想打瞌睡，或者是你的慢性病经过多重药物还是没办法好好的控制，就可以来检查打呼的问题哦。如果打呼已经影响到你的睡眠，或是你睡得香但枕边人睡得慌，别再轻忽你的打呼声，赶快来精明找我哦。